够了，老妹刚好送了一大袋闸蟹，很漂亮。今天我们俩来做清蒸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本期小猪酱美食。今天来做一道清蒸大闸蟹。今天妹妹来家吃饭，她自己带菜，带了些大闸蟹过来，有公的，有母的，好像母的比较多，一个公的。洗洗就可以上笼蒸了，绳子不用打开，打开了一蒸，这个脚小脚全部掉了。准备两个蒸笼，把蟹加进去蒸。这大闸蟹比较寒，我们上面放几块姜片蒸一下，架上去，直接可以上笼蒸了。盖上盖子，蒸10到12分钟就可以了。好了，我们打开盖子看一下，哇，好肥，看着架势。现在把它端出来，哇塞，打开看一下，哇，把上面姜片取一下，来包一个看一下，哇，膏都蹦出来了。哦呦，有点烫。今天这蟹不错，还挺肥的。好了，今天这道清蒸大闸蟹就完成了。如果喜欢我们视频的朋友，请点关注和转发。我们下期再见，可以喝酒。